北京市一家衬衫厂的浴室里，一个年轻人正在淋浴。突然一盆凉水从天而降。虽然现在夏天还没过完，但这是正洗着热水澡呢，冷不丁一盆冷水浇头，年轻人猛然一颤，全身的汗毛孔瞬间闭合。谁这么缺德？年轻人边喊边跑出浴室，他要抓住那泼凉水的坏家伙。可他忘了现在是正在洗澡呢，怎么能直接跑出去呢？这个小伙子名叫朱卫同，是这家衬衫厂的一名制版师。今天下班之后，全厂员工都被老板带着去看露天电影了。朱卫同觉得看电影没啥意思，就在宿舍里看书学习。学了一会儿，感觉浑身的汗水黏腻难受，就到浴室来冲个澡。浴室也是平房，因为是夏天，窗户都开着，那盆凉水就是有人从窗口倒进来的。那么这倒凉水的人是谁呢？她呀，是这家工厂的缝纫女工胡春巧。胡春巧泼完凉水，拎着脸盆扭身往宿舍走。这时候朱卫同追了出来。站住！你为啥往俺身上浇水？胡春巧回头一看，妈呀，这朱卫同浑身是水，在月光照射下，古铜色的皮肤油亮亮的。啊，你个流氓！朱卫同这时候才意识到自己的确太着急了，行为有些鲁莽，就赶忙转身要回浴室穿衣服。可就在这时，看完电影的员工们成群结队地走进工厂大门，有眼见的立马就看到了正在对话的胡春巧和朱卫同。大家快看，朱卫同干嘛呢？裸奔呢啊！有个小伙子名叫牛二愣，一直喜欢胡春巧，追了他好长时间了。现在看到这个情景，牛二愣断定是朱卫同对胡春巧耍流氓。就见他飞步跑了过去，也不说话，抬起右手就是一记直拳。朱卫同觉得鼻梁一震，然后鼻腔发热，血就流下来了。没等朱卫同还手，牛二愣又是一记左勾拳，重重地打在了他的右腮帮子上，嘴角也冒血了。没想到的是，此时胡春巧冲了上来，挡在牛二愣面前，将朱卫同护在身后，挥起右手，啪！一记响亮的耳光就赏给了牛二愣。牛二愣，你干嘛打人？你凭什么打他？牛二愣真被打愣了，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趁这功夫，朱卫同这才赶忙跑回浴室，穿好了衣服。10分钟后，厂长办公室里，朱卫同、胡春巧还有牛二愣垂手而战。厂长坐在办公桌后面，喝了一口党参枸杞茶，然后就说：牛二愣，你是好心，但是方式欠妥，过于莽撞，怎么能出手打人呢？好在没有造成后果，扣你200块钱工资得了。还有你朱卫同，你也够虎的，这又不是闹地震了，你多少也得穿点衣服再往外跑啊，光光的像个什么样子，也扣你200。胡春巧我就不明白了，好好的电影你不看，回来往人家男浴室泼凉水，你是脑子抽筋了吗？说说看，你到底是为什么干这种事？听到这儿，就见胡春巧一皱眉一跺脚。好吧，那我就说了吧，我喜欢朱卫同，就是想跟他恶作剧一下。此言一出，朱卫同、牛二愣，包括厂长同时愣住了。就这样，全厂都知道胡春巧喜欢朱卫同了，大家伙就经常把他俩往一块凑。时间不长，他们也就真的成为了一对名副其实的恋人。结婚之后，胡春巧跟随丈夫朱卫同到山东老家生活，一开始小日子过的是甜甜蜜蜜，可时间一长，
麻烦事儿来了。婚后3年，胡春桥始终没有怀孕，到医院一检查，是朱卫彤有问题，小蝌蚪的数量太少，还不健康。再后来，朱卫彤又得了一种怪病，不能碰凉水，一沾凉水就浑身起疙瘩，奇痒难忍。人一生病，心情自然很糟，朱卫彤就经常朝妻子发火。胡春桥觉得委屈，但是为了爱情，他就忍着。这样四处求医，又过了3年，朱卫彤的病始终是不见好转。这天，朱卫彤骂了胡春桥几句之后，一时火起，竟然挥手打了胡春桥一巴掌。胡春桥没有防备，一下子就被打倒在地，刚好脑袋磕在了小板凳上，顿时是血流如注。在医院包扎好伤口之后，胡春桥就说：“卫彤，你要是实在看俺不顺眼，咱就离婚吧。”闻听此言，朱卫彤咕咚一声就跪地上了。“春桥，你原谅俺吧，俺是浑身痒的难受，是病闹的呀，俺再也不打你了。”说着话，抡起胳膊左右开弓，啪啪啪不停地扇自己耳瓜子。胡春桥就伸手拦他，朱卫彤顺势抓住了妻子的胳膊，将她搂进怀里，夫妻俩是抱头痛哭。这一切都被同病房的一位病友看在眼里。等他们哭声小了之后，这位病友就打听他们是怎么回事。朱卫彤毫不隐瞒，说出了自己的病情。这位病友就劝他到河北的某个中医院去看看，说那里有一位姓徐的中医，医术高超。后来朱卫彤夫妻俩就抱着试试看的态度，找到了那位徐大夫。望闻问切一番检查之后，徐大夫就说：“小伙子，你这病根呀，就是当年那一盆冷水造成的。”说完之后，开出了药方，然后用针刺、艾灸等方法给朱卫彤调理身体。还别说，真有效果。慢慢的，朱卫彤不再怕凉水了。半年之后，妻子胡春桥也有了身孕。如今他们的儿子已经3岁了，全家人整天是欢声笑语，幸福美满。朋友，您有没有见过像胡春桥这样开玩笑不讲方式方法的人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